畅游一，洗澡噜啦啦。洗头、洗脸、搓手、洗肚子，是巧虎。搓脚、洗背，嘿嘿嘿。哇，巧虎真厉害哦，会自己洗澡。呵呵呵，我们一边唱歌一边学洗澡吧，大家一起来吧。洗澡澡，洗澡澡，我会自己洗澡澡。洗澡澡，洗澡澡，我会自己洗澡澡。洗一洗大头，洗一洗小脸，搓一搓双手，洗一洗肚子，搓一搓双脚，洗一洗背，洗一洗屁股，真舒服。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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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嘞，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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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嘞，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噜啦噜啦嘞。洗澡澡，洗澡澡，我会自己洗澡澡。洗澡澡，洗澡澡，我会自己洗澡澡。洗一洗大头，洗一洗小脸，搓一搓双手，洗一洗肚子，搓一搓双脚，洗一洗背，洗一洗屁股，真舒服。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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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嘞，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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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嘞，噜啦啦噜啦啦噜啦噜啦嘞，噜啦噜啦噜啦嘞。生活习惯，我会自己换衣服。巧虎和爸爸一起洗澡吧。嗯，来了来了，爸爸帮我脱。巧虎，今天自己脱好吗？哦，可是，我来了。你是谁呀？哇，巧虎，我是小浣熊，我们一起来脱衣服吧，一边唱歌一边来脱，看我的。嗯，可以。哇，先脱裤子，说拜拜喽，脱好裤子，脱衣服喽，啦啦啦啦，哇哈，脱好了。我要冲了，走，小虎，衣服衣服，哎呀，不好了，再不穿上衣服就要生病了。来，大家都换上干净的衣服，这样就有精神了。好，要穿喽！自己穿衣真开心呀，穿好裤子，穿衣服喽，钻钻钻钻，哇哈，钻钻钻钻，哇哈。
上堂喽。咦，一只漂亮的大盒子，盒子里应该是哪只棒棒糖呢？是这只。答对了。工地上开来了很多卡车，接下来应该是哪辆呢？是这辆。答对了。哇，好多气球啊。接下来应该是哪个气球呢？是这个。答对了。接下来应该是谁呢？是小的企鹅。答对了。开飞机喽。接下来应该是哪架飞机呢？是这架。答对了。我们走喽。我会小心浴室里的安全。要洗澡喽。小虎，我是泡泡小精灵，洗澡的时候要注意安全哦，准备洗澡喽。好啊，我想玩小船。小虎想拿小船玩具，可是玩具放得好高啊，拿不到。可以自己爬上去拿吗？小虎，别险！哎呦！啊！这样会摔跤的。我知道，我要请爸爸帮忙拿。爸爸，帮我拿小船玩具好吗？好啊。谢谢，这样才安全哦。拿到玩具了，小虎真高兴，在浴室里又跑又跳。哎呀，小虎小心啊，在湿湿滑滑的浴室里奔跑会怎么样呢？加油！会摔倒，真危险，要慢慢走。浴室里滑又滑，凹泡泡，很容易跌倒。浴室里
澡。巧虎要洗头喽，搓搓搓搓泡泡，头洗好了，要冲水喽。冲水的时候，爸爸来帮忙。来，我会闭眼睛，我不怕冲水。巧虎真棒。小朋友，洗澡时要注意浴室里的安全哦。小朋友，我们一起唱歌跳舞吧。畅游二，雨天和晴天。太阳不见了。啊，下雨了。下雨了就不能一起出去玩了。没关系，我们可以一起在家里跳舞啊。耶。天黑黑，天黑黑，太阳不见了，淅沥沥哗啦啦，天空下雨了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，天空下雨，在家一起跳舞啦啦啦。哇，雨停了。哇，太阳出来了，天晴了，我们大家一起出去玩吧。好啊。天亮了，天亮了，太阳出来了，雨停了，雨停了，彩虹出现了，晴天了，晴天了，晴天正好，大家出去走走啦啦啦。天亮亮，天亮亮，太阳出来了，雨停了，雨停了，彩虹出现了，晴天了，晴天了，晴天正好，大家出去走走啦啦啦。小小世界，雨天，晴天。啊！哎呀，怎么了？我的帽子，该收衣服啦。妈妈，天好黑哦。巧虎，打雷了，要下雨了。你看，天空有好多乌云，还有闪电。哇，闪电好厉害呀。哎，下雨了，淅沥沥，哗啦啦，下雨下雨，滴滴答。哇，好大的雨呀。哎，爸爸和小花回来了。小雨滴落在车窗上，打开刮雨器喽。你们看，这就是刮雨器，下雨天要撑伞喽。哦，小花穿着雨衣呢，真漂亮。我来了，下雨天我穿着雨鞋撑着伞。小虎，你看，下雨时大家都会撑伞哦。哎，雨停了。哎，爸爸，那是什么？小虎，那是彩虹啊。啊，好大的一道彩虹，五颜六色，真美啊。天晴了，太阳出来了。太阳公公，你好。
哇，天晴了！哈哈，哦，哈哈，天气真好啊！一起散步喽。童话故事《小雨滴回家》。小雨小雨滴滴答，雨滴兄弟玩游戏。我是皮答，我是扑答。皮答扑答滴滴答，扑答，我们去玻璃窗上滑滑梯吧。好，走吧走吧。皮答滑得可好了。等等我，皮答，我害怕。那你抓住我。滑喽！两兄弟一起滑滑梯，啪嗒，落在雨伞上。咦，家在哪里呢？蜗牛蜗牛慢慢爬。你们好啊。蜗牛叔叔，我们想要回家。那我把你们带到同伴那里去吧。噼嗒扑嗒跳到蜗牛背上，蜗牛慢慢爬。哟嘿，拜拜！大雨大雨，沙沙沙。哇，都是我们的同伴呢。大雨滴，你们好，知道我们家在哪里吗？知道吗？雨滴的家在天上，不如先和我们一起跳一跳，玩一玩吧。大雨滴扑通一下跳下去，噼嗒扑嗒也一起扑通扑通跳下去，扑通扑通变成水坑了，大家一起跳下来。咦，噼嗒扑嗒上哪儿了？哇，和扑嗒并到一起了。和噼嗒分不开了，回不了家了，怎么办呢？我来叫你们。呱呱呱，青蛙跳跳跳。嘿，噼嗒扑嗒，嗖的飞上了天空。是我们的家。你们回来了。噼嗒扑嗒，哈哈笑，太好了，小雨滴回家了。Happy English, the Grand Old Duke of York。 小朋友，今天我们来学士兵，一起爬山哦。巧虎小故事，我不怕困难。巧虎和爸爸去公园玩。爸爸，那个好像很好玩，我也要去玩。好，你试试看吧。巧虎，爬吧。巧虎试着爬攀登架，可是他怎么都爬不上去。爸爸，我爬不上去了。巧虎，不要急，慢慢的，一格一格往上爬。我的手好疼啊。这时，攀登架上的小狗哥哥对巧虎说：巧虎，别着急，一点点慢慢来，总会到达这里的。哥哥一开始也爬不好呢。啊，
小伙哥哥，你一开始也爬不好啊。巧虎很惊讶。我要加油。听了小狗哥哥的话，巧虎鼓起了勇气。巧虎紧紧地握住攀登架，一格又一格地往上爬。加油，巧虎。还有一点点，巧虎加油。爸爸和小狗哥哥一直在鼓励着巧虎。哇，我到了。终于巧虎爬到了小狗哥哥的身边。我说的吧，你能做到的。巧虎开心地对着哥哥笑。爸爸伸手将巧虎抱在了小狗哥哥的身边。真棒，现在比爸爸还高呢。小虎，你把手心摊开看看。哦，手心都红了。这说明巧虎努力了，只有努力的孩子才会有这个红红的印记哦。哈哈，巧虎努力了，真好。巧虎很神气地大声说。巧虎智力玩具玩水滑梯组。小朋友，今天我给你带来了一个很有趣的玩具哦，和我一起用这个玩具玩水吧。宝宝，我们来玩玩水滑梯组吧。好。宝宝，你看，玩水滑梯组有很多件东西组成哦。啊，是巧虎和小花。姐姐先来教你怎么组装玩具吧。先要把这些东西连接起来。先将水槽和底座连接起来。记得要对准这两个标记哦。看，好了。再把深蓝色滑道和底座也连接起来，也要对准标记哦。然后把浅蓝色的滑道和底座连接起来，这两个没有特定方向哦。下面把所有的滑道都连接起来吧。我们来帮忙喽。你好，我是海龟，把有海龟图案的两端连接起来哦。下面要轮到我海豚喽。企鹅来喽。要将水槽和滑道连起来哦。先将黄色水栓横过来，将有圆形的一端和水槽连接好，最后插上辅助棒。放上小水车，再放上小丑鱼把手。好了，黄色水栓可以调节水量哦，这边水量小，这边水量大。宝宝，你看，玩具搭好了，我们一起来玩吧。好。咦，你是谁啊？嘿嘿嘿，我要喷水喽。啊，金鱼喷水了。啊，呵呵。哇。
好漂亮的水流啊！我也来。哇！巧虎想去游泳呢。真棒！小花也想去游泳呢。我们让小花从这里游下去。哇，小花好开心呢、哦！大家都玩得很开心，你也一起来玩吧，拜拜！下次的乐智小天地是上幼儿园喽，读本和 DVD。巧虎到幼儿园参观，认识了温柔的老师和新朋友。在幼儿园，生活要自理，还要和朋友和睦相处哦。下次还有丰富的昆虫学习和认知总复习。哦，创意立体造型组，发挥自己的想象，来做个出色的小工匠吧。乐智小天地幼幼版上幼儿园喽，等着你哦。嘿嘿，小朋友，你会自己穿衣服了吗？你认识晴天和雨天了吗？我们下次再见吧，拜拜。